大家好，欢迎观看居家101，我是阿杜。我今天要来讲解如何处理我们的垃圾以及回收。为了本视频我做了不少研究，不过有可能还是会有一些遗漏或是错误。如果各位有发现，请留言指正。有一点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，如果你的桶子坏了，是可以跟城市的市政府申请换一个好的。它不太可能会给你新的，但是至少不会是坏的。申请过后大概2-3个月以内不能够再次申请，不过通常桶子是不会坏的那么快的。我将会以我在的凤凰城当作范例，具体可能每个城市有可能会不一样。如果我使用了凤凰城网站的影片部分将会有凤凰城的标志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我们来看看大家平常的做法。基本上就是把不可回收的放入深绿色或者是黑色的垃圾桶，然后把可回收的放入蓝色的回收桶。记得要分散开来，不要把它们包在一起。我们可以看看市政府的网页，里面有详细的介绍。可回收的种类有塑料、玻璃、金属和纸。每样东西都必须弄干净后再投入。所谓的弄干净并不代表要完全洗干净，只要不要有大量的残留物就可以了。不要残留液体，它会把纸弄湿，湿掉的纸就不可回收了。回收车会将可回收垃圾倒入回收厂，然后用装载车将它们运上输送带。回收站会用机器分开不同的回收种类，我们这里将不讲解机器如何将回收分类的，我们将着重于我们该如何做。每个回收站的流程以及可回收的种类将会有所不同，所以详细请看自己城市的回收网页。回收站分类过程中会使用人工来移除非回收物品，所以回收说明里会说，请不要打包回收的东西，尤其是不要把不同种类的东西包在一起。纸箱不要拿来装东西，最好拆开然后压扁，这样工作人员就会知道里面没有混入非纸类的东西。不同的回收站可能不一样，不过在凤凰城这里，除了纸类以外，回收系统只接受超过直径 2.5 英寸大的物体，也就是差不多 6.3 公分。过小的会被舍弃，所以像是吸管或是塑料刀叉这种过小的物体是不可回收的。可以重复使用这种不锈钢的吸管，更为环保。如果是碎纸片，有些地方不让碎纸片回收，但是在凤凰城这里，你只需要用透明的袋子装着，这样工作人员就会知道这些在一起的是纸类。这也是唯一你可以使用塑料袋的例外。在凤凰城这里，塑料袋并不可丢回收桶。回收站有很多滚轮，塑料袋经常会把机器卡住。你可以拿去 Walmart 或 Lowe's 之类的商店，门口会有回收垃圾袋的桶子。有些城市只要把垃圾袋包在一起就可以回收，但我这里不可以。非常特殊的一点，大部分的纸杯在美国并不可回收。为了防止漏水，纸杯混入了差不多 5% 的塑料。美国的大部分回收站无法将这两种材质分离，然后重组成重组纸。这里面还有其他的分别，例如冰淇淋纸容器跟奶的纸容器就不一样。凤凰城市政府网页有一点很智能，你可以直接打入物品的种类，它会告诉你该如何做。我们来试试看。你可以看到纸杯为不可回收，冰淇淋纸容器为不可回收，但是牛奶的纸容器就可以。回收前最好在这网页上确定一下，以免弄错。如果玻璃容器有金属的盖子，盖子太小是不会被机器接收的。这种情况，你可以把盖子放到其他的金属罐里，这样它们就可以一起被回收。如果是塑料瓶，反而要把盖子盖回去，这样它们才会一起回收。橡胶并非塑料，所以也不可以回收。像是轮胎也是不可以回收的，轮胎你可以拿去轮胎店回收。保丽龙也就是泡沫，在我这里也不可以回收，所以我只能丢到不可回收的垃圾桶里面。再来是金属里面并不包括废金属以及电器。在凤凰城这里，废金属的定义基本上就是非铝或非锡的金属，也就是说我们平常认为的铁或是不锈钢都不包括在内。像是我之前换下来的水龙头或是锅子，都不属于蓝色回收桶的金属回收。
如果有大量的这种废铁，可以找找看有没有废铁回收厂，说不定还可以以重量换些钱。接下来我们来谈让大家比较头疼的，也就是不属于普通垃圾或是可回收的种类。主要我能想到的是家具、衣服、电器、自行车、树木、灯泡、电池和化学物质。家具、衣服和小的电器或自行车，如果还能用的话就捐到 Goodwill， 还能要到一张可以抵税的发票。不过他们不接受大型电器，尤其是像冰箱或炉子这种有瓦斯或冷媒的肯定不会收。这种情况需要把大型的家电送到 City Transfer Station， 带你最近的账单去。每年他们会给你免费扔一次家电，之后每件收一些费用，也可以让他们来你门口收，但是一样会有额外的费用。自行车类的可以比照之前的水龙头，看金属回收厂收不收。有些金属回收厂也收冷气，所以不一定需要送到 City Transfer Station， 可以先打电话问一问，说不定可以省下不少麻烦。家具和树木可以等到 Bulk Trash Pickup， 这是市政府会定期来收大型的垃圾，会给你大概1个星期的窗口期放出来，然后再给他们1个星期的窗口期拿走。详细情况每个城市可能会不一样。我这里只要大小不超过一台 SUV 的大小，树叶杂草要打包好，然后树枝不要太长太粗，超过长度4英尺、直径12英寸就不行。如果经常需要处理树枝或落叶，可以跟市政府申请一个 Compost Container， 这是浅绿色的桶子，用来装园林的废料，不是用来装厨余的。这种桶子不需要打包杂草和落叶，申请一个这种桶子在凤凰城只需要每个月多缴$5。第二种情况是你没有办法等那么久，现在就必须要丢掉，那就需要去 Landfill。Landfill 有分市政府的还有私人的，市政府的就是之前提到的 City Transfer Station， 收费每个 Landfill 不同，依重量算小于1吨，可能需要42到$120。我这里市政府的 Landfill 1个月会给居民免费丢一次，市政府的便宜又1个月有1次的免费，所以通常要排很长的队。私人的贵，不过可能人少一些。再来是电池，我这里有各种不同的电池，有干电池、包装过的充电电池、散的充电电池，还有工具专用的充电电池。这里有我之前坏的 Dyson 还有 Ryobi 的电池。这里有大量的 Nitto 的吸尘器机器人的电池。Nitto 机器人的吸力很强，但是电池死得比较快。我现在换成 Roborock， 听说这是小米旗下的一个公司，电池寿命比较长一些，不过吸力没有那么强。回到正题，普通的干电池在大部分的地方是可以直接丢垃圾桶的。以前的干电池汞和铅的含量比较高，所以不能丢。但是现在的干电池基本上是可以丢的。如果一定要回收 ，Lowe's 的网站上面说他们是收干电池的。如果是充电电池，那就不可以丢垃圾桶。我会拿去 Best Buy 回收，因为 Best Buy 也收各种电器，像是电视、电脑、打印机也都可以。不过电子产品使用的商品就不一定，像是墨盒可以回收，但是 DVD 或是 Blu-ray 就不行，像是微波炉也不行。上面说不管多老旧都可以，不过我不确定坏的行不行，所以我进去问了客服，他们说坏的也可以。我原本打算去 Home Depot 回收我的 Ryobi 的充电电池，不过 Best Buy 说他们收任何地方的电池，所以我就给他们了，省下了不少麻烦。CFL 灯泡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省电或节能灯泡，是不可以丢垃圾桶的，可以拿去 Lowe's 或 Home Depot 回收。Best Buy 说他们也收，不过我没有试过。如果是 LED 灯泡，应该是可以直接丢到垃圾桶的，但是这些商店说他们一样可以收。最后是化学物质，废机油可以拿去汽车零件行回收，但是他们只收机油，不收其他任何种类的汽车废料。这种情况可能真的只能去市政府的垃圾处理站了。凤凰城这里叫做 Household Hazardous Waste Event Alternatives， 简称 HHW Event。电器、油漆、化学物质有分别的地方可以回收。这里的电器只包括像电脑之类的电子产品，像是大型的电器还是需要到 City Transfer Station。油漆和化学物质的话，如果能出示城市的垃圾收费单和你的证件，只要你的量不超过20加仑，回收应该是免费的。但这些化学物质并不包含药物，如果是药物，网上是建议送回药局回收，或是有一些回收站，好像都是在警察局。本视频应该是目前以来内容最多的视频，主要是希望大家能够提升环保意识，用正确的方法回收。很多时候不是我们不想回收，而是我们不知道怎么样正确的回收。
在制作视频的同时，我也同时发现了我以前犯的许多错误。当我纠正了这些错误，就可以节省多余的人力在回收厂来移除错误的东西。每个人小小的举动将会凝结成巨大的力量。环保不是口号，而是需要行动来实践的。希望各位能通过小小的举动来让我们的地球更美好。本视频我要特别感谢 City of Phoenix Public Works Department， 让我使用他们的网站和视频片段。如果您觉得视频有帮助，请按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我会尽量更新各种居家建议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非常感谢，谢谢收看。